立法委员陈定辉用骑铁马的方式宣传公投死的无同意，铁定要过关的活动，27号来到东区举行，由议员创全服务处来出发。现场除了热心的志工车队进行宣传，嘛有3当前陪同停飞37区370公里，铁马型的钢铁人自行车队加入，共同宣传公投死的无同意。东区是台南市的一个重要的都会区，人口密度特别的高，知识分子也很多。那我们希望透过骑脚踏车宣讲公投4个不同意，希望能够呼吁大家12月18号一定要出来踊跃投票，把握手中神圣的民主的一票，然后把你的想法投出来。尤其是4个不同意，台湾更美丽；4个不同意，台湾更有利。希望大家踊跃出来。今天比较特别的是，我们的这个钢铁人哈，这个陪我们一起骑哈啊，钢铁人是我在当时候市长初选的时候骑37区370公里的时候，他们陪我一起骑的，所以今天看到他们好开心，就是好像回到当时候在3年多前大家一起，然后这个共同努力，然后奋斗，然后为了一个目标。那之前当然是为了一个希望走遍，把城乡差距拉近，看到每一个区里每一个地方。那今天不一样的是，我们希望把公投4个不同意的理念能够传递出去。所以虽然是宣导不一样的东西，可是感觉是一样的，就是我们大家都团结在一起。这刷第5场的宣传活动，这是回来甲立委陈廷辉、甲议员陈怡珍的大本营。28号上午，伫北区的大港寮大型宫来集合，现场吸引超过900名的民众为因来加油，包括民进党市党部主委潘新全嘛到场来关心。阮选择伫大港寮出发吼，大港就是大船日党，而且个大兴宫就是咱台湾要大兴，就是一定爱投4个无同意啊吼，公投4个无同意。啊，阮今仔已经是第5天啊吼，我们从西北3区这样一路骑到今天，回到自己的选区，会觉得说特别热情，因为在这一段时间吼，好多的民众就开始在问我们说，啊，你明仔载是要徛倒？啊，你要去倒一个所在？开始会追踪，而且表示大家的热情已经慢慢出来了。其实我相信包括市党部在办一些相关活动，或是怡珍在办一些相关活动，所以我们都是担心热情，那个投票的热情。所以现在慢慢感受到的是有那个热情啊，但是咧这个热情还是一定要持续到12月18号。今天特别从我自己出生长大的地方从大兴宫这边出发我们家是大港寮啊所以的参球田会讲还有大准力干我们要把这个公投整个能量汇集起来就是要加强催票不管是到了菜市场还是去咱的大街小巷咱就是要跟咱所有民众讲12月18这张票非常的重要，要拜托大家一定要出来投票，我们要4个不同意，让台湾更有利，4个不同意让台湾咱行出去，所以阮会继续努力打拼，嘛要邀请咱乡亲时代继续甲阮加油陪阮做伙拼，12月18一定爱出来投票。一行人首先向大兴宫谢福元帅来参拜，祈求国泰民安、国家安定。随后嘛鞭炮出发。虽然天气小可落着绵绵雨，不过还是有不少的非正家族的铁马队来陪骑。台南新闻引根采访报道。